所以大家要重视，我们修行者在佛教界有一个很坏的习惯，我不要名啦，我不要利啦，不是这样的。你是要千秋万代的名，你还是要一世的英名？说释迦牟尼在世的时候，他最后参透了这个道理以后，他是可以做国王的，因为当时他的父王只有他一个儿子，他是肯定是他的独生子，是他的继承人，他可以做国王，他可以贵为拥有一个国家的。但是他什么？他不要了，出家了。出家之后干什么？你们知不知道他出家之后干什么？做人类最贱的工作，讨饭。啊，出家以后偷钵讨饭，要饭吃。他是一个王子哦。你们现在在做什么？你们现在在做王子梦哎，是不是？我住豪宅，我拥有皇宫式的宫殿，我拥有这个成群的妻妾啊，然后我拥有这个天下的这个所有的这个银行的金库都是我的。你做国王就可以这样了，整个国家都是你的。所以是人家释迦牟尼不要的东西你还在要，那你是不是他的学生呢？不是。可以很明白的告诉说，我们今天为什么很多人学佛学不进去，因为你没有真正的跟释迦牟尼佛学。他不要的东西你在拼命的追求，他要追求的东西你不追求。这个好比一个往这个方向走，一个什么往另外一个，他不要的你要，他要的你不要，这怎么能是一家人呢？说我们今天世界上有大概将近30亿佛教徒，记住啊，这个数字是相当庞大的，但是有几个是合格的佛教徒？无论你出家还是在家，有几个是合格的佛教徒？说老师，这个三皈依了，我们三皈依了，五戒也受了，我们就是合格的佛教徒。 No， 这是轮到我这样 No 了啊。为什么说 No 呢？你理解的那个徒错了，这个不叫教徒，这个叫徒弟，现在叫弟子啊。什么叫徒弟？就是你找一个老师学，你是要跟他一样的，你找了一个大厨师学，你目的是要去当那个大厨师，对不对？说那你当然就做厨师的这个徒弟，师傅怎么切菜你跟着怎么切，师傅怎么刷锅你要怎么刷，在厨房里什么活都要干，一个厨师会的你都要会，这样跟着师傅日积月累，大概一年两年三年，看你的慧根，聪明的，吃苦的，不怕油烟熏啊，不怕师傅骂，跟在师傅身边，师傅让干啥就干啥的，师傅做菜你在旁边递盐递这个酱油啊，在旁边伺候他的，哎，你就学得快。说是你怕油烟熏，然后师傅在做，你跑到外面去了，你八辈子你学不会。什么叫徒弟？这叫徒弟，就是师傅做什么你做什么，师父吃苦你吃苦，师父吃饭的时候你也跟着享点福吃饭，这就是好徒弟。所以以这个标准来要求我们在座的各位，谁是真正的佛教徒？你在跟着释迦牟尼在学东西。你要学东西，首先就是要超脱。对什么的超脱？对那种虚假的一世英名要超脱，对那种虚假的只能享用一世的皇宫豪宅要超脱，只要是今生带不走的来生不能用的你都要超脱。说释迦牟尼他是我们伟大的导师的一个原因，因为他超脱，他值得我们尊敬，他连江山都不要了，连那么多美女也不要了，连自己的这个尊贵的地位也不要，去托钵去要饭，做人类最卑贱的最底下的那个阶层了。他目的是什么？
目的就是寻求一个不再生死轮回，不再生老病死苦中去烦恼的一个方法。记住，释迦牟尼自不自私啊？自不自私啊？我说你们伟大的导师，你们都不太爱听。自私还是不自私？不自私。不自私，他对老婆也不负责任，孩子刚出生七天他就跑了。爸爸让他继承王位他也不孝顺。你说他够不够自私的？自私。真自私。你们现在说好了，你老婆不要了，孩子没钱也不管，不要了，老妈老了也不要了。这个我就自己要到深山老林里修炼成神仙了，你们干不干？你们干不干？我说干的举手，没一个举手的。为什么？这个现在出家人都不能说不管自己的爹娘了，他们还要这个过年过节还要给爹娘寄点钱回去，要尽孝道。有的出家人干脆把老婆孩子也都接到寺院里一起出家了。这种事儿也有。所以是这个自私，释迦牟尼真自私，他的这些都不管了，自己要成佛，自己要生死解脱走了。有的人说他为别人解脱，那是你胡说八道。一个人如果不自私，你绝对成不了佛。但是这个自私要分有分寸，就是你自私不害人。所以说我们在佛法中第一个就是自觉，就是你首先要在乎你自己觉悟了没有。你要自私一点，你要首先求自己的觉悟。我之前在你们新加坡刚来，一个学佛的一个老太太来找我，她这个听了我几堂这个公开讲座以后，她觉得讲得太精彩了。他就跟我这样讲说，老师你这样啊，我要度众生，这个我什么也不求啊。我说你怎么度众生？他说这样，这个你呀，上午我来你这儿听你两个小时，你教我讲两个小时，然后下午我就去再给别人讲两个小时，然后我专门讲你自己你讲的老师讲的啊。是不是？我说你这个样子叫传法吗？他说是啊，你看我原本原样的学你的，你们能不能把老师讲的每一句话都记下来？所以都是按照自己的理解然后再去什么传，那就传歪了，那就传歪了。是不是大家要重视？因为你有一个顽固的我知我见在，所以是当别人说的东西给你的时候，你这个叫失心自取，这是庄子的话。什么叫失心自取？就是你是自己听了自己的，自己按照自己的理解去记忆了，你绝对不是按照老师的那个原汁原味去记忆了。说在这种前提下，佛教才发明了一种东西，就是不让你按照自己的意思去理解，发明了什么？咒语。咒语你能理解吗？南无喝啦达那多罗哩耶，南无阿哩耶婆罗揭谛娑婆罗耶。你给我理解试一下。说你没有办法，你就跟着老师也是南无喝啦达那多罗哩耶，南无阿哩耶婆罗揭谛。哎，你也跟着这样来了。说你没有办法，你错一个就不对了，音就不对了。说这都是被你们逼出来的，懂不懂？这师父教徒弟没办法教了，干脆我也不教了，我就乱念咒。乱念咒你必须跟着这个同步的。在军队的训练也是这样，军队训练的时候刚开始让士兵稍息立正，稍息立正，稍息立正，向右看齐，齐步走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一，一二一，干什么？就是训练你把那个自己这放掉放掉放掉，然后跟着这个整体的团队怎么样，一个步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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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最后怎么样养成惯性的这个排长一声令下开枪，砰，你没响枪就打出去了，因为你习惯于听命令的。说是在佛教的教学中，大家要重视，就是要听老师的话要原汁原味儿，
有人喜欢听我的课做笔记，你不用做笔记，为什么不用做笔记？我这有录像啊，录像他最听我的话，我说什么他就记什么，原汁原味的，绝对不会走样的。我给你啊，我替你记录，为什么不让你去记录？你记的时候一定会出错，你按照自己的理解去记的那句话了。尤其你们的中文水平都很高，对不对？我说十句你们是这个三句才听懂，这种高水平的中文你怎么能够记住老师讲的什么东西？所以大家要重视什么？就是复制，复制老师的东西的一个最好的方法，在佛教中就是什么？就是不动念，不起心，一张白纸听老师讲，说老师这样我记不住啊，你记住了。为什么？当你真的不动心不动脑的时候，老师说的东西完全 copy 给你了，复制给你。复印机的原理就是这个样子，是复印机，就是拿了原稿需要一张白纸，那么一复印，原稿是什么，复印稿就是什么。但是你那底下那张纸上面已经写满了字了，会产生什么结果？乱码，老师给你的东西也看不清楚了，然后你自己原本的东西也被搅和乱了，也乱了，两个东西都乱了，你也乱了，老师就都被你搞乱了。所以说你以为那是老师的东西，是实际上变成一盆浆糊了，看不清楚了，这就很可怕。所以我们让大家学习的方法是什么？就是复制，白纸一张复制，这个需要训练。我在大学里就是很擅长记笔记，不叫记笔记，我是抄笔记啊。记住，大家不要要求孩子在学校一定考第一，哎，那基本上考第一的这个学生最后出来都是给人打工的，这个当老板的都是调皮捣蛋的学生啊。像李嘉诚的话没上过什么大学，像比尔盖茨大学一年级他就逃跑了，没念大学，没毕业一年级他就不念了。这些调皮捣蛋的才是好学生，为什么？他有自己的想法，有自己的追求，有自己的学习方法。说我在大学里我的就是特别的懒，因为这个早晨十二点之前我是不起床的，但是我们上学早晨是有课程的，这个不像现在学学分是一定要按照每堂课学的，老师教你什么就要及格的。但是我早晨起不来，喜欢夜猫子。最近我才上网发现这个夜猫子原来都是领袖啊，所以是这个说是不要再逼孩子早起，基本上养成夜猫子习惯了，将来都当领袖。这个总是早起，然后起早贪黑的，最后都得给人家打工，呵呵，开玩笑啊，给自己辩护。但是说明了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这个抄笔记，实际上老师教了一大堆东西，你一个学期的东西，我需要几天把它学会的？我大概就是考试前的14天会把一个学期老师用6个月时间教的东西全部学会。没有掌声吗？方法很简单，抄笔记。这个要考试了，老师要考试的，我的同学人家天天辛辛苦苦上课抄的笔记，对吧？他们这个白天复习笔记，晚上我拿来复习笔记。我复习笔记的方法就是抄一遍，抄一遍我就记住了。因为什么？马上要考试了，不能来得及背。那个时候这个精力特别的集中，然后心情特别的愉悦，因为马上要考试了，不要紧张，因为你一个学期没上课了。然后成败就在这14天了啊，那剩下的时间我干嘛？就是搞儒释道去了，是个上山找师傅修炼去了啊。那个时候我们这个打卡机没有兴起，这些洋玩意儿没有电子的，所以也不打卡，也不这个什么摄影镜头也没有啊，挺有意思。然后所以是我就总结一个经验教训，就是说你聚精会神的时候，东西多少次能记下来一遍呀？一遍。所以我就抄这个笔记以后，基本上就是一遍我就记住了。所以每次考试，有些老师教授老教授他很恨我，因为上课从来不知道这个张卜生在哪里，点名总是不见，一个学期都不见人影，到考试的时候想这家伙肯定是零蛋，但是我考试总是前几名。
然后这个他最后就这个下去，我们的同学就问说，这个张卜生何方神圣，我一个学期没看见他，考试为什么他老是头几名啊？我们这个一个班级都是上百个学生，那个时候我都考前几名啊。人家说，老师你别跟他为难，这个家伙太聪明了，我们那个笔记翻来倒去记不住，他抄一遍就记住了。他说每天晚上我们睡觉他抄笔记，然后这个白天他睡觉，然后白天没笔记用嘛，人家都在用啊。然后这个挺有意思，这说明个什么东西，你们学了很多没用的东西，一个东西你们用了很长时间去记忆，浪费时间，不如拿出那个时间去做别的。那么学会着聚精会神，这个词语很重要，就聚精会神的去办一件事情，这个很重要。你们为什么在人世间到今天还没有成功，只有一个原因，没有聚精会神。